手大逼的灰面狂鹰，飞抵垦丁射顶公园林萧亭的上空喽。灰面狂鹰在台湾又被叫做国庆鸟，为什么呢？因为第一批狂鹰总是刚巧在我们国庆日的时候到达台湾哦。对呀，它是来给我们祝贺国庆的嘛。每年秋天，灰面狂鹰都会循着固定的路线，从北方的家乡往南飞。半路上啊，它们会降落在恒春半岛的满洲山区歇歇脚，然后在第二天的黎明前后，趁着落山风最强劲的时候，起兵飞越垦丁的上空，出海到东南亚地区过冬哦。哇，千百只的大鸟一起在空中盘旋，这种场面真壮观耶。谢谢这些国庆鸟，让台湾的秋季天空充满了活力跟希望。可是起鹰是什么意思啊？你刚刚不是有提到盘旋吗？盘旋就是起鹰的必要动作，因为灰面狂鹰的体型啊非常大，所以当他们要过境垦丁上空的时候，往往会利用上升气流盘旋到某些高度，然后再顺风向海上迁移，这就是所谓的起鹰了，可以省掉扇动翅膀所要耗费的力气哦。那么这群灰面狂鹰为什么要趁着落山风起鹰呢？落山风是什么样的风啊？来实地感受一下吧，这会啊我们已经闯进它的势力范围咯。哇，落山风发飙咯，滋味保证呛辣十足啊。我知道了，落山风就是台风嘛。不是啊，落山风威力相当于台风，但是它并不是台风哦。哎，风停嘞，它说来就来，说走就走，有时弱有时强，有时啊只待几小时，有时啊又可以待上几个月呢，真的是很难捉摸，对不对？不过啊，它的确不是台风哦，而是恒春半岛特有形式的东北季风，形成的原因呢跟地形啊有密切的关系哦。每年冬天台湾啊正是东北季风盛行的时候，当来袭的风遇到了中央山脉的阻隔，只好绕路来到台湾尾。因为恒春半岛的东方都是低缓的丘陵地，没有高山屏障，加上在石门和满洲地区恰好都呈现两山对峙间的凹陷纵谷地形，这就好像天然的风口一样，于是翻过山顶下来的东北季风就得以加快风速从这些风口灌进恒春半岛啦，这个啊就是落山风。落山风的风势啊不但很强，而且十分的干燥，因为啊当东北季风越过中央山脉的尾端往山下吹的时候，所有的水汽啊都在迎风的波面全都落光了，而从背风面落下来的风呢就变得十分的干燥咯。像这样既强烈又干燥的落山风一吹袭起来，不仅声势惊人，还给恒春半岛的自然景观增添不少奇妙，甚至可以称得上是诡谲多变的景象呢。譬如原本绿油油的草原吧，就会很快的被落山风吹成一片枯黄哦。哎，看看长在礁岩底上的那些树，样子好奇怪哦，所有的树枝树叶都向同一个方向斜斜地长着，呵呵，不知道是谁啊帮他们修剪的新潮发型。哎，这就是落山风替他们修剪的造型嘛，所以被叫做风剪树，又因为他们的形状看起来很像一面面随风飘扬的旗子，因此也叫做旗形树哦。怪怪龙低动，连大树被风吹久了也被强迫顺着风向长歪嘞，可见风势真的超强劲呢。想想如果换成我们在这里天天吹风，不知道
会被吹成什么怪样子哎！哎呦，快躲！哇，果真呛辣十足哎！一吹起落山风，恒春半岛的东边海岸几乎都是它兴风作浪的范围。看，一波波的浪头都随着风势起舞了。对耶，怒气冲冲的浪涛好像都要冲到天上去哎！这个时候如果到海边来的话，非得被强迫接受免费的浪花浴不可呢。其实浪花浴来到这里啊，还有机会可以大洗沙浴呢。准备好了吗？落山风啊，已经准备吹起10000粒沙子，要从你们每个毛孔钻进去咯。不要啊，宝贝，怪手脚并用，跑啊！落山风啊，的确有本事可以吹起10000粒沙子呢。喏，风吹沙就是最好的证明啊。风吹沙是恒春半岛非常特殊的一种地形景观，它的形成主要就是要归功于落山风的吹送。原来每到冬季，落山风这种强劲的东北季风就会把太平洋沿岸的沙吹向龙潭台地，但是被崖壁阻隔，于是在崖壁下堆积形成沙丘，沙丘越积越高，最后终于越过崖壁堆上了台地地面，并且填满了台地上的凹沟，这就又形成了沙瀑和沙河。只不过它们流动的不是水，而是沙。有趣的是啊，夏天的大雨能把这些沙带回海边哦，它跟冬天的落山风唱反调呢。小朋友，每年呢，从秋天开始，整个恒春半岛呢就完全的笼罩在落山风的风群之下喽。不过啊，可别放弃你的游戏呢，冬天有垦丁，别有一番风味，也别有一番收获哦。大风吹，吹什么？吹黄了绿草原，吹歪了枫点树，也吹出了风吹沙。大风吹，吹什么？吹来了冬候鸟啊！大批的冬候鸟组成着东北季风所形成的强大气流，自北方顺风而下，飞抵龙銮潭喽。龙銮潭呢，不但是恒春半岛最大的湖泊，也是台湾平地最大的湖泊哦。它的水域啊很宽广，水草很茂盛，又有复杂的栖息环境，所以很自然的就成为每年秋冬时节各种候鸟过境恒春半岛的重要驿站和过冬的乐园啦。好哎，秋天冬天的时候啊，来垦丁地区游玩，不但气候不会太冷，还可以做些当前最时髦的活动，那就是赏鸟哦。在龙銮潭赏鸟还特别舒服呢，看潭的西岸不是有一床建筑物吗？那叫做龙銮潭自然中心，中心里面不但有各种介绍龙銮潭湖泊生态的资料和图片，还有一片面对龙銮潭的赏鸟窗呢。对耶，玻璃窗前还架设了好几台的望远镜哎，呵呵，透过玻璃窗来赏鸟，可以把鸟儿的行动看得好清楚哦，但是它们完全不会发现我们在做观察耶，这样才不会影响它们的生活作息啊。鸟儿也因为觉得很安全，所以动作非常自然。这样的赏鸟环境够舒服了吧，完全不需要待在野外被落山风追着跑呢。哎，来来来，舒服的日子啊该结束咯，现在就跟着我一起站在突出于海域的毛鼻头夹角上，欣赏一下台湾最美丽的群礁地形吧。群礁哦，是指海边的礁石一波一波的围绕着海岸线，看起来就像女孩子的裙子一样吗？对呀，你看群
礁上面是不是有一些海石沟啊？那不就像曲子曲折一样吗？对耶，当海浪打过来，激起了白色的浪花，好像给裙摆镶上了蕾丝花边呢。哇，林红准，你为曲江海岸着迷喽。他就这样张着翅膀，让风拖着身体，在半空表演尽飞特技呢。一双鹰眼却牢牢地凝望着海岸。在垦丁地区啊，围绕着海岸的礁石都是珊瑚礁哦。哎，珊瑚礁的生成是不是跟珊瑚有点关系呢？没错，珊瑚礁啊，就是来自于海里的珊瑚呢。我们都知道，珊瑚啊是海里的生物。严格的说，珊瑚啊只是一个带瓜的名词，是指一群种类众多、形态复杂的一等腔肠动物。它们啊过的是群体生活哦。有些珊瑚是身体柔软而富有肉质的软珊瑚，也有些珊瑚会分泌石灰质的外骨骼，并且啊具有堆积的能力，它们呢被叫做石珊瑚。哦，珊瑚礁主要就是聚集石珊瑚石灰质的外骨骼所形成的礁石哦。嗯，另外啊还加上一些也含有石灰质的贝壳、藻类、有孔虫等等生物的遗骸，然后相互交结才构成珊瑚礁的。反正珊瑚礁原本是在海里堆成的礁石嘛，怎么又会移到陆地上了呢？因为地壳有变动啦，于是本来在海面下的珊瑚礁就随着地壳的隆升下逐渐被抬升，变成陆地的一部分了。这么说，如果地壳一直上升的话，那珊瑚礁不是也会越抬越高吗？嗯，没错，其实地壳啊是一直持续在上升的哦。不过呢，它上升的速度极慢，每年呢才几公里而已，所以人们呢几乎完全感觉不到。不过呢，看珊瑚礁就知道咯。就以鹅銮鼻半岛来说吧，它的海面下仍然有最新的珊瑚礁在生长着，并且在温暖的海岸发育成珊瑚礁平台。可是前一期发育的珊瑚礁平台就已经露出水面，成为高高隆起的珊瑚礁台地咯。哟，这些珊瑚礁台地岂止高高隆起，有的根本已经被抬升到山上，成为山上的礁石了。像这样的珊瑚礁有个统称，就叫做高位珊瑚礁。往上看，这一层层在不同阶段形成的珊瑚礁台地，好像阶梯一样分布在整个半岛上，从鹅銮鼻公园、龙盘草原、社顶自然公园到森林游乐区，最高的高度可以到达300公尺呢。这些啊都是陆地往上升的一个证明哦。所以我们也可以说，坐落在恒春半岛的垦丁国家公园就是一个珊瑚礁的国家公园哦。哇，想想这些公园、草原、森林游乐区之类的地方，以前啊都在海底下耶。对呀，现在却都变成高高的台地和丘陵了。当然了，这中间经历了几百万年的时间呢。在几百万年以前，这个森林游乐区可能啊只是一片像猫鼻头夹角这样的珊瑚礁台阶呢。看看猫鼻头夹角另一边的海岸，就看不到群礁地形咯。对耶，只看到一些大块的珊瑚礁岩石堆得乱七八糟的。嘿嘿，还有一块礁石的模样很特别，好像一只小动物翘着尾巴蹲在海边呢。嗯，像不像一只猫呢？猫鼻头的名字啊就是根据这块猫石取的哦。
其实猫石这块珊瑚礁只是从后面那片高高隆起的珊瑚礁台地所崩落下来的一块石头，只因为啊模样恰巧有点像猫，再加上人们的想象，就成猫石啦。而同样的情形呢，也发生在船帆石身上。它原本呢是一块由上升的台地边缘崩落珊瑚礁哦。因为模样啊很像一艘扬帆前进的帆船，所以啊就被叫做船帆石了。不论是船帆石还是猫石，它们呢都只是一块崩崖。经过崩塌的崩崖景观呢，在恒春半岛可以说是随处可见。最精彩的一段呢，就是在垦丁海域的东岸，从龙坑到龙盘的龙盘台地上，可以看到非常典型的崩崖地形哦。哇，我们是不是回到亿万年前的洪荒世界了？嗯，这里的崩崖景观非常壮观吧？一些拔地而起的岩块，外形啊扭曲遒劲，就活像不安分的猛龙似的。不难想象这个地方为什么会被叫做龙坑了。龙坑的位置位在龙盘台地的东南方，它是一片珊瑚礁台地，因为在整个龙盘台地产生的过程中产生了裂隙，后来啊越裂越大，使得两条裂隙之间陷落成了峡谷，后来又受到海水的侵蚀作用，就扩大成峡谷地形了。小心哦，这些原本小小的裂隙将来啊都有可能慢慢发展成非常险峻的珊瑚礁峡谷呢。嗯，你们往远看，是不是有一片临海的大草原呢？那是龙盘草原，它本身呢、就是整块的珊瑚礁悬崖哟。在崖坡上还可以看见散落着许多巨大的石块，那些啊都是岩层崩落所形成的崩崖呢。有些啊因为崩落的年代比较早，所以上面呢、已经长满植物咯。这里啊就是龙盘草原，由于正好迎向东北季风，常年呢、在强风的吹袭以及人为的砍伐开垦跟放牧之下，使得树木啊很难长成大树，就一直维持着草原的状态啦。这片草原的确很适合放牧诶，草多又很平坦，牛羊在上面可以随意吃随意奔驰呢。哎，奔驰啊可不行哦，会掉进陷阱里呢。你们看，在平坦的草原中间常常啊会隐藏着裂沟哦，它们是在台地上升的过程中沿着岩层天然的破裂面裂开所形成的。裂沟啊有的宽有的窄，有的很长，有的啊甚至长达数百公尺呢。如果啊不小心掉下去，包准啊会受伤呢。哎，巨大裂沟下面还有一个好深的洞哦，这叫渗穴。因为珊瑚礁一层一层的堆叠，并且逐渐交结之后，就形成了坚硬致密的石灰岩。而石灰岩是很容易被含有二氧化碳的雨水溶蚀的。所以当雨水长期沿着岩层的破裂面往下渗，久而久之岩层啊就渐渐被溶蚀，最后剖陷成底部有孔洞向深处排水的洞穴咯。这个啊就是渗穴。哇哦，乖乖龙迪总，这个也是渗穴吗？它可真是有够大呢。嗯，这个渗穴的规模啊在恒春半岛上堪称第一哦。另外在像这样大的渗穴下方，往往还会形成由石灰岩溶蚀而成的钟乳石洞穴呢。哎，你们大概不知道吧，垦丁森林游乐区啊就是石灰岩溶洞的大本营哦。哇，仙洞里真的都是钟乳石哎，怎么形成的啊？因为石灰岩里的钙被雨水溶解成碳酸钙溶液，而后啊又被蒸发成细小的结晶，这些结晶如果被沉淀在洞穴顶部就形成钟乳石啦。如果啊碳酸钙是从岩石缝里滴下来，使得结晶在地面上堆积成直立的棒状，那么那个就是石笋咯。大家进入石灰岩溶洞参观可要怀着戒慎恐惧的心情哦，因
或者棕榈石和石子都非常珍贵，30年才能生长一公分的，所以千万小心别碰坏了它们，也不可以用手去摸哦，不然石子就很难再长出来了。崩崖、裂沟、渗穴、溶洞等等的石灰岩地形啊，是整个恒春半岛最特殊而珍贵的地形景观哦。而崩落的岩石在海水的长期侵蚀下，就会形成这种礁石林立的礁林景观了。小朋友，如果有机会啊到鹅銮鼻公园游玩的话，也要记得欣赏风、雨和海浪。在公园内的礁林所雕塑的珊瑚礁岩块、珊瑚礁凹壁、珊瑚礁裂隙等等特殊又有趣的景观哦。小朋友，秋冬时节啊，肯定虽然风大浪大，但是却可以赏候鸟、看礁岩，做一番别有风味的体验之旅哦。儿童天地又要跟你说再见了，拜拜。